这树上长的全是灵芝，这整个树上全是木灵芝。过山峰从这底下一下窜出来。对啊，你看是不是灵芝？这种地方最害怕有熊。传说中的血灵芝是不是真的存在？这里就是非常经典的一条峡谷原始森林徒步路线，叫做卓龙沟啊。来，我们进入，看这里的树，全部都长胡子了啊！这里的空气。 我一点都感觉不到这里是高海拔，因为这里的空气这个氧气含量非常的充足。走，让我们进入了。来，进入密林。踏进卓龙沟的第一步，我就知道这趟探险注定不平凡。空气里都是松萝与远古苔藓的味道，雪山在头顶凝视着我，而我要找的是那个只在藏地传说里出现的名字——雪灵芝。你看。 这样的蕨类植物看起来很美丽哈，但是呢，实则暗藏玄机，暗藏危险。因为通常在这个底下枯木底下，像一般那个蛇类都躲在这个底下。一般我们要通过这个的时候，一定要跨过去，站在这上面再跨过去。好，来，我们继续跟上啊！你看这个树枝上，这都是松萝哈，青苔。走，穿过去。你看这边，这树上挂的全是松萝。 树上全是松萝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原始森林啊！只有非常原始的森林中间，空气特别好的情况下，才会长这种松萝。我们沿着秘境继续出发。你兄弟过来看，过来看，什么东西？你过来看，哇！这树上长的全是灵芝，这是刚刚生长的，它是白色，慢慢它就会变成这种黑色。这整棵树上全是木灵芝。 这不是木啊哈，这是木灵芝。哇，这全部都是，上面还有松萝。来，你看这全部都是。你看这全部是木灵芝，哇，是不是？全部都是，满满的。这整个树上全是木灵芝。我勒个去，这一坨应该很多年了，生长了很多年。每一年上面它会在第二层再继续生长，像这样都是新生长的。叠加的。当苔藓包裹着千年巨山的躯干。 一种更为奇异的生命悄然匍匐生长，树蛇灵芝，它们就像山神钉入古木的耳钉。看木灵芝，黑色白边的木灵芝，啊，生长在枯木上。这个灵芝能吃吗？这个灵芝可以吃。你看上面，哎，还有好多野菜，木耳，木耳啊，也是木耳，好多好多。你看这棵树，我勒个去，好高的一棵树倒在地上了。这个树底下其实非常危险哈，像一般过山峰，非常容易从这底下一下窜出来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要仔细观察，离它远一点。如果遇到过山峰，要离它保持5到10米以上的距离，这样它不会攻击你。走，继续往前。这些倒塌的巨木堆叠成一座座朽坏的迷宫。 腐木的气味弥漫升腾，未知的生物在暗处呼吸。我知道雪灵芝就藏在这片废墟般的森林里。倒塌的巨树是警告，也是试炼。想要触碰灵物，必先敬畏深渊。又是一个倒塌的树，翻过去。李兄，这前面你可能不好过，你敢不敢涉水？ 不行，这水太凉了。这是冰水，对，冰川上面融化下的水。我们这样子，我们往左边绕一下，把这个水给绕过去。走，走。看着这个石头，看着石头，不要担心撞。好，过了，好，继续过，继续往前。这什么情况？又是一片秘境，对，又是一片秘境。这里的大树目测都有，每一棵都有5、60米以上。对，而且你看这地上倒塌了一大片。是的，像那个位置，我跟你讲，帅帅，你去你看啊，那个位置蛇肯定很多。那我不过去了，我也不过去了，我也绕一下，必须穿过去。啊，从右边绕吧。来，过来。我勒个去！这个树看来从这里断的，应该是雷劈的。
闯过第一重秘境，以为见识到了天地至境，直到踏入了这片刺破天际的巨树王国。秘境从不只是温柔，突然袭来的山火，一闪而过的黑影，这仅是圣地波密的序章。下一程，我们将深入秘境，寻找那枚传说中的天赐血之。雪灵芝？